咱就说多离谱吧！采购办公用品号又提报了个石磨，为了验证这石磨好不好使，又买了这老些韭菜花。这些你得磨到啥时候去？这玩意儿贼好磨，主要是这个不好收拾，这得派俩人帮我收拾。这个呢？这个也找个人帮你。这你帮我吧，兄弟，煮一下就行。告诉你咋整啊？把这个根儿上这个黄色皮儿给它去下去就行。这么简单，每一个都得整啊！人多干活是快啊，马上搞定了。多撒点盐啊，把这个脏东西都杀出来。反复揉搓呀，洗干净就可以磨了。咋的？搁嘴里磨上了？挺好，非常清香。开始。慢工出细活啊！一盆呢，满满一盆。这个味道真的很清香，咱们应该不用考虑保存，放点就行。这就是传统吃法，在这基础上我又做了一点创新，秦粉花、姜还有桂花，他妈真能研究。哦，哎呦我新吃法，没有那么大韭菜味儿了。哎呀，那羊肉也好了，谁来检验？我这羊排炖的真烂乎。大肉的一天。哎呀，你注意点形象啊！不辣了，它这个好像更符合年轻人口味。今天我能可劲儿炫，哎呦！哪天你没可劲儿炫过？我来颗韭菜花。赶上出了面条子了，小心妹儿啊！真香，超哥。涮点羊肉。哎，快帮他扒拉！挺正宗，扒盘不掉。来点腐乳，我能要求加这个？那必须的，麻酱加着老式韭菜花最对味儿。来那么多肉没钱，这点底料让你包圆了。我的全是麻酱和韭菜花。哎呀，这一口老香了，韭菜花老提味儿，老鲜亮了，那是老鲜亮。这韭菜花配羊肉太绝了，老绝了。这顿饭吃的我真舒服，这就我小时候吃那个味儿。今天这韭菜花太成功了，这一上午真没白忙活。啥也没干，就我那玩意儿了。这早上这都什么奏响？年轻人一点精神头都没有呢。牛肉干，我来一份。这咋改轮流做早饭了？你不是好久没做了吗？我来顿早饭。我新买的嘎子呢。哎呀，少拿1分钟啊！这正好是鱿鱼牛肉，你炖里吧，快点让抓紧洗一下。哎，来你过来来了早还什么？要整啥呀？昨天剩点米饭，我寻思做大锅巴新学的，你确定要拍啊？今天容易翻车。那好啊，从来没拍过翻车的呢。什么恶趣味？看教程说打里个鸡蛋，再来点生粉，给它抓拌一下，粒粒分明啊，真的很松弛。我试试，先润锅，热油先倒出来。锅贴吗？这不是？对了，倒进去这个热油。哎呀，我去啊！金色传说啊！这剩饭呢，这辈子值了，可以顶着它推了。这有型。哎，在后边好看，金黄色的，进屋就闻着一股香味儿。它这是啥呀？这是 UFO。哎呀，来呀，搭把手啊，漏了。怎么五官挪位了呢？你真是好，定成功，真的真定成功。挺香。可以。哎呦，我整点调料。哎呦我去，椒盐儿。这个开发新吃法，跟买的一个味儿。你买那干啥呀？哎我大脑呢？闹呢？这中午还不用吃饭呢，我感觉。你吃啥呢，围一圈儿？哎，来了，哦，这啥呀？大飞盘。什么大飞盘、大锅巴？大锅巴。拿那个，就这个吃。然后刮了点这玩意儿哎，啊。没这么吃过呀。刮了点那个，对。哎呦我天呐！它这个锅巴炸完之后，它不干了吗？你一蘸汤，它全吸进去了。这叫剩饭taco。今天这锅巴就是以后你们做饭的标准，必须超越。哎，我不是吧？我这饭是越来越难做了。你这么卷啊，我可不吃了。不至于吧？中午黄豆炖猪蹄子，凤姐给做了呗。我做呀，姐姐。你可别说你手播又来了。我直接点名，那不能，今天必须能做。哎呀，再不做明天你就得走人。做猪蹄子也用不了这些黄豆啊。我记得好像还有点那纸。哎，这儿了，一串，太好了，太好了。嘎整豆腐脑啊？那能成吗？我在家常做这玩意儿，这样闭着眼睛就做。那我那猪蹄子咋整？不做了？那能不给你整吗？我先整豆浆，启动搅吧，我先压猪蹄子。
过滤一下。哎，这玩意儿挺解压，挺好玩，我都想上手挤一下子。一会儿再给你们豆腐渣捣鼓两个菜。我就说你买多，整出这么多姜。这也得亏我买多了，我没买多也不带吃。今天的主角来了，必须得有它。咱们那些豆浆用散的，加一点凉开水，能把它融化进去。高处冲入啊！这家全是细节。等它成型吧，把这豆腐渣做，蒸点豆腐渣馒头。哎呀，这真是一点不浪费呀！炸点豆渣丸子。哎呀，这么多牛肉！这是一会儿放在豆花里的。对，干啥呢？疼了，它太整裂了！啊，谁给我碰的？我先把它拿出来，干这个。你这豆腐脑行啊！豆花滑牛肉，肉滑里面。哇！准备好的蒜末、辣椒面儿。拍照吧！这牛肉太香了吧！我看你等后档，我看我拍个豆花，快点的，我着急吃我。你塞吧，你塞吧。太香了，这豆花拌饭吃感觉无敌了。这辈子可能也没啥追求了，是不是？你再尝尝我的豆腐渣碗，里边全都是豆渣，豆腐和肉的香味儿，是不是？可香了，一股那种豆子的味儿，然后还有那种哎呀，香啊，太可以了。合计我今天点了个配菜，我尝尝这配菜。加入黄豆之后怎么不太一样？你点的也行啊，你点的正经不错呢。快吃吧，看看我的豆腐渣馒头。哎，你们尝啊！不是也应该开不法，店名我都给你想好了。豆渣西施。刷着咱们今天视频的朋友绝对来招了，因为逮着狗剩子又要炸辣椒油了。说这个别拍了，这都秘传的，不往外传。我如果说给你涨工资，你该如何应对？近拍，细节，姜去皮，去皮切好备着。秘传的能拍吗？跟着我拍，这个是增色的，这个是增香的，两种粗细都是有说法的。加点盐，加点糖，得加3成，这叫8+1吧，再加点凉油。这我知道，一会儿浇热油它不糊。哎，就搅到这种，这种渣不约的，渣不约的，哎，咱吃这玩意儿挺费，下不住我天天吃。这些料用热水泡了20分钟，凉油就下里，一定要凉油下，要不它嘎糊了。真香啊！你馋了咋的呀？想喝口姜、胡萝卜、洋葱，全程小火啊！炸成这种黑乎的，关火，一把香菜。然后给它捞走。最重要的一步来了，切记一定要少量多次，要不给我涨工资，我都不带教你的。谁不知道啊？能有几个知道的呀？工资这点事家磨一天了。啊，趁着这个热，好香了！别完了，锅里有那个牛肉和鸡，配这个辣椒油吃，快求去，快求去！我这个油都不用别的佐料，加点咸蛋就完事儿。这啥料？跟《厨房历险记》花姐学的。哎呦我去！哎呦我！哇，就是色香味俱全，光看这个皮炸的好像很脆啊！哇，它不是辣，它是香，它特别香，香酥脆儿。这菜我起名叫香酥脆儿。这玩意儿你香呀！太给你对是不是感觉香？真香啊！天哪，这么香！你这辣椒油太行了。主食来了，主食这就了。刚才煮牛肉那个牛肉汤，来一点辣椒油。哎呦我，行了，再加点牛肉，这是一个标配的牛肉面。谁敢要？我要，我就姓他。我在小城夏天陪你遇见浪漫，晚风吹过耳畔，你显得很好看。微醺的辣汤牛肉丝面，这么吃香吗？他摇头告诉不香。我在小城说这辣椒油不错吧？干啥呀？那工资能涨多少啊？你是不是傻？啥玩意儿你都在桌面上问？你真给他涨？那还能有假呀？那咋是吧？真傻。